着小雨的面层，路哪会这呢远？明明知影，你只是破我的船，我是了解咱只有露水的情分。过了今夜，又搁是无聊的青春，这敢不是予咱的命运？明明知影，你只是破我的船，嘛是了解咱只有露水的情分。好，雅婷老师好。雅婷今天也是展现了一下假音的技巧哈，你那个空花的村那个拉手米奏那个假音，我也是觉得其实大家要注意，你如果要用假音，其实它的音域就要变，要非常的讲究，好，就是不要卡在你那个换声区的地方，很尴尬。但雅婷今天这个歌唱的整个的情绪还有收放，我觉得是还蛮恰到好处的，蛮好的。好，谢谢。这首歌最写的最棒的地方就是它是我印象中一首台语歌词哦，可以专心用描绘它的味道，然后描绘到让大家觉得哇，那么露骨，但是非常有诗意，描述这么完整，旋律这么好听的经典歌曲哦。其实每个字每个旋律不用去花腔去啊，一下子在这个地方要点醒一下，然后用一个就是很漂亮的收尾或是花俏的一个技巧去选，一个字都不要动，稳稳的把这个歌唱好，这个歌就会很动人，啊、哦！我觉得可能在参加比赛久了哦，都会掉进一个熟悉舞台的陷阱里面，好像哦，自己比较有经验的就拿经验在唱歌，这个一定要小心。好，谢谢，谢谢老师。